只要有产业面做一个我们说做 background 哦，那这个时候应该在集团的时候也比较容易受到法人的青睐。有 background 吗？我们来看看。好，好，那我们第一个要看到说六月份。整个产业面整个变好的状况，而是来自于太阳能产业哦。大家没有听错，真的是太阳能。没有听错。对，没有听错，因为我们先从图，图告诉我们都是最明显的哈、哦。我们看到太阳能，我们以 sale 端电池的一个报价，我们发现哦，其实我是截取从一个今年一月份到现在，我们发现它一路跌。一路跌，那报价是一路跌，跌到说大家厂商都已经快跌到现金成本了。可是后来发现哦，其实从五月底开始，现在是连续两周做涨价，哦，也就是说这一波两周对周报，对，它这个是从我们说最低到0.29，已经到0.29，其实甚至我们台湾厂商在卖一个电池来讲的话，报价都已经到0.305了哈。那0.3来，这个我们告诉大家0.31来当做我们厂商的一个我们说毛利率。负转正的一个最重要关键点哦，那这是六月份，目前看起来还是会持续涨价，当然有它的背景在哦，那它背景当然来自于说拉货供需方面的一个平衡哈、哦，那供给很快的没有大幅增长，但需求火热哦，那这等一下告诉大家哈、哦，那太阳能电池既然它涨价，但是我们看到它的一个成本的东西，它的一个原料来，下一张是太阳能矽晶圆，我们发现没有动哦。哦，也就是说成本没有拉起来，但是我卖的 ASP 啊、哦，一个每个销售的价格有拉起来，所以也就是毛利率开始在好转了。那告诉我们一件事，为什么这没有动？最重要的大陆保利协鑫 GCL 的部分哦，在市场上持续到货。那到货最主要，大家当然就要消灭小厂了哈、哦，就是大家撑不下去，我可以并购哦。所以目前这未来在在至少在六月份，它还是走平的状况下。电池厂会比较容易先得利哈，好，不好意思，好像跟油价都脱钩吗？刚刚那两个跟油好像没有任何对哦，那最主要太阳能供需，太阳能最主要还是取决于供需产生报价， okay. 然后淡旺季，然后每个国家它的 budget 它的一个补贴政策什么时候到期哈、okay, 哦？好，那我们就很明显看一下现况，来产能利用率，六月份这里我们台湾的大厂几乎全部都是满载的，五月份大致上都90%以上，六月份满载，来再来订单能见度首度拉到五周了，已经都拉到七月中了。哦，这都已经在洽谈，这是一年来订单能见度最长的一次。再来很多叫 Made in Taiwan 啊、哦，因为很多欧盟他们要的电池，我说我不要中国做的，我要 Made in Taiwan 哦，那也就是这一次其实拉台湾货的最重要因素。再来就日本，它七月份要再次调降补贴，所以六月份这里又有急单进来了。再来电池涨价风潮就是这样带起来了，供给缺口即将出现，这是我们告诉大家一个很大的重点，包括下一张的图片。因为要告诉大家什么叫供给缺口出现呢，我们发现哦，其实全球我们看下一页，我们整理出最大的我们说电池厂供应，其实全年大概 50.9GW 好、哦、那今年普遍大家看到都可以需求大致有 55GW， 所以也就是到年底慢慢的这个供给缺口就出现了，而且每一次其实我们看到每一次的变化，美国欧洲亚洲不大变，但是上一页的部分呢，中国慢慢的消灭二三线厂哦，慢慢朝向一线厂，也就是台湾跟中国是两大独大的一个部分，哦，这就是最大的重点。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哈、哦，当然整个状况，太阳能操作策略对投资朋友来讲的话，当然这一次涨价是从电池开始，所以我们在操作上以电池为优先。再来就海外迁厂走零税率的部分，我们台湾有三家公司哈、哦，它是走一个零税率的，未来哦，包括像我们说太极哦，我们下一张图表帮投资朋友整理出来哦，在下一张哈、哦，我们发现说包括太极。玉晶，然后还有一个生阳科，他们走东南亚，这个叫零税率。那不过留意一下马来西亚哈，因为下一波可能 anti dumping 双反的部分可能走马来西亚，所以玉晶跟太极接下来他们至少未来这一年会比较安稳一些哈。好，那甚至我们以看到玉晶来讲，台厂很会转弯哦。对，我们看到玉晶，当然迁厂泰国策略已经定掉了。毛利率即将做翻扬，六月份损益2%以上了。再来产能利用率，它都是满载的状况，而且它的 PERC 新制程这部分达到发电效率达到21%哦，这是目前台厂最高的研发能力，其实也是玉晶最大的 background。再来就是它的股价净值比目前只有0.54倍，也就是它算是相当低估的公司哈、哦。所以对投资朋友来讲的话，这个就是我们说太阳能的部分，它算是我们好的标的。再来，太阳能还有什么好的标的？包括比较贴近中国模组工厂，包括新日光跟茂迪哦，这两家公司他们有部分都是设在中国直接拉货。最后财报最漂亮的就是太极，因为第一季已经有签过去了。硕和在一个我们说正银江的部分，台厂
从第二季这里它导入的部分哦，是进入障碍高的部分导入很多，所以相对它的财报还是会相对的一个比较亮眼的表现。OK， 那待会我们再做一点点补充，包括从法人的一个观点，因为毕竟现在是法人时代的一个来临，如何来看待整个太阳能相关产业的一个操作，马上回来，不要走开哦。Dyson Air Multiplier 科技已整合在全新的空气清净气流倍增器中，密实的硼系 HEPA 波线滤网能紧紧捕捉 PM2.5 空气污染物、过敏源、细菌，甚至小至 PM0.1 的细悬浮微粒。强大的空气清净功能配合多种可调式气流，适合全年使用。戴森。安怡告诉你，检测行动力只要三个动作：首先姿势，二柔软度，三平衡感。要有好的行动力，需要骨骼与环节健康。新安怡关键全方位升级，十倍葡萄糖胺滋润重要环节，小分子超微钙让骨骼更健康。新安怡关键全面提升骨骼环节健康。蓬蓬花翠面膜。一肤有感，感受光荣奇迹。蓬蓬花翠面膜，全球首卖，全联买一送一。We have an asset out of containment. We're not in control. We're going after it with everything we got. 侏罗纪世界六月十日盛大开幕。驱黑净白，亮肤水，轻擦拭，深滋润，擦去黑色素，亮肤乳。极致润泽，净白重生，光彩不间断。碳酸亮肤慕斯，碳酸泡清新质感，极致透润，实现净白。我的美容不下一点黑，资生堂，虚黑净白。协助病患改善化疗的副作用，才有机会完成整个治疗。谢谢大家。我们要出院了。刚才哦，我回领化疗药，化疗才会顺利完成。化疗药是国家核准的药品。动物药理试验上有增强免疫和抗癌的功能，人体试验证实它可以改善癌症病患的疲劳、食欲不振。恭喜你顺利康复哦！一样化疗，两样人生。中天化疗样，中天新药，关怀生命。呵呵呵呵呵！大金空调雄厚，蝉联全球 number one， 感恩回馈现买现扣最高3000元，金贺嘞！好，要先深呼吸一下。我们来看今天的融资减了53.75亿。刚刚君彦先，我们在节目一开始有特别提到，今天的确很多营业员很忙碌哈，但我们就。因为还没数字没有出来，就也没有再继续做一个深入的讨论。2012年3月29号以来最大的减幅，减了53.75亿，所以呢，融资水位1921亿。我们来看融券的一个张数，透过镜面减了3931张，就算是相对微幅的减少。是。哦，那我觉得这个融资的减幅啊，真的可怕，一天减了53.75亿哈。其实这个部分在我们刚刚所提到，明天早上导播给我们看一下，2012年3月29号隔天是什么样？啊，愚人节对啊，哦，没有，不是，哇，这么大的对，这清洗融资，我觉得还是会持续进行哦。而且这是我们五月那时候，刘总也给我们提醒说，五月是有一点点可以大家可以协调的哈，就是。缓冲期，
但是缓冲期到现在其实已经一波了。OK， 好，这是3月29号。OK， 好，那时候的好，谢谢、谢谢导播。OK。对啊，不过我觉得就是说比较大的重点哈，就是说融资的减幅当然是筹码安定，但反映另外一点就是市场信心不够。再来，其实涨跌幅10%还蛮可怕的哈，其实要收到 margin call， 可能跌个两根，对，两根就已经。所以营业员都特别忙。对，电话就来了，而且甚至今天我们刚刚所提到盘中一个很特别的重点，就是大家内资啊，大家自营商电话马上打问一下，哎，你们是有在砍部位吗？因为基本上只要是法人机构15%跟20%是一个很大的重点，因为你15%的时候就开始要停损了。这也就是自营他们有自己的机制，是的，对不对？是的，20% 要强制停损了。在这个开始15%以上就要补报告了。所以相对来讲的话，这就是说我们说法人圈要自断手脚的时候，甚至说有些开始就是停止新增部位，有停权的部分。那这就是说整个市场其实内资市场。大家也是有停损的卖压会出来，而且有时候是买的是一部，负责停损是二部，是没有感情的。变成说就是一个风控的部分，因为大家有时候总是觉得，这是我的部位，我不想砍，砍不下去。对，但是在风控来讲的话，这都是必须强制停损的一个机制会出来。每家都有不同的机制跟条件跟踩到线的一个情况。对对对。好，那我们来看看刚太阳。有点讲不下。好，太阳能的部分呢，我觉得台湾的一个厂商，我觉得生命会找出出口啦哈，所以这个双反之后，我们怎么样来应战？好，那以法人圈的观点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如果放到另外的图表我们可以看到说整个大家各模组厂还有一个电池厂目前的产能状况哈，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茂迪的部分，它要走的叫专业的 sale 厂，就是专业的电池厂，所以它自从并了联景之后，它的产能目前已经是全球前三大了。相对单一厂来讲的话，全球前三大，那它的模组产能它不再扩了所以它最主要专攻这个。所以现在我们说可以出货到美国来讲，它台湾税率最低，它可以出货到美国。但是我们要留意一点，因为茂迪认的长约比较多，所以它的相对它的一个成本也是比较高。所以我们发现每次财报出来，茂迪的一个财报总是最差。不过市场上大概都会看说，它至少是个我们说指标，它有产能优势。再来新日光、裕晶来讲的话，其实他们的产能都算是比较大。那裕晶最主要它还有迁厂一个我们说泰国的部分。新日光、裕晶、茂迪其实这三家研发能力都是最强的，这也是法人在看说，什么样是最好的一个重点。OK， 今天的融资大减，大家好，深呼吸，马上回来。安怡告诉你，检测行动力只要三个动作：首先姿势，二柔软度，三平衡感。要有好的行动力，需要骨骼与环节健康。新安怡关键全方位升级，10倍葡萄糖胺滋润重要环节，小分子超微钙让骨骼更健康。新安怡关键全面提升骨骼环节健康。台湾房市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危机，我们网罗来自各地的超级英雄，时时刻刻守护您。您的屋况都还不错。您的房地合一税是你比电脑还厉害。超凡独特，坚持卓越，房市幸福就交给中信房屋。中信，你的达令。假霸掌，爱之味甜辣酱，香吊逼，好吃。爱之味。全新力士妩媚迷香沐浴乳，含紫罗兰香氛，沐浴后迷人香氛，持久8小时。假霸掌，爱之味甜辣酱，香吊逼，好吃。爱之味。啊，我的头纱，看我的！集中升至真够快，但污渍也来得快。新白兰在快洗模式下，也能去除多种顽固污渍，带来超快洁净。新白兰去除99种污渍，快洗又洁净。新上市茶树除菌系列，含茶树精油，洁净更除菌。梦想的起源，全新的世界。即将盛大开幕。Yeah, that's what I'm afraid of. We have an asteroid out of containment. 6月10日，侏罗纪世界。
内心良善的价值，正是让世界充满希望的力量，让世界持续美好。正向的力量，富邦金控。去年就是2014年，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年。神采奕奕的台积电董事长张忠谋在股东会一开始就用阳光普照、喜气洋洋的天气来形容自己的好心情。我们的营收成长了78.6%，那同时在这个3年当中，我们的税后利润是刚刚是差不多是2倍，股价也是从这个2012年初的70块一股，增加到2012年底的140块一股。台积电用红色当主色调，把股东会现场布置的喜气洋洋，小股东一早排队等进场，听到张忠谋说把股息从3元调高到4.5元，好开心，有人因此献花致意。不过小股东也担心台积电订单被腰斩，急着当面问清楚。厂上的传言说小公司的订单被腰斩，不晓得这个传言是否属实？绝对没有这个事。张忠谋不止粉碎传言，只说今年半导体景气下半年会比上半年好，今年营收还会再成长。今年全年会比去年要成长，我想大概是10%。台上经营团队排排坐，会议进行相当顺利。台积电改选董监事，清一色老面孔，只新增一位独董麦克史宾林特。而市场担忧中国红色供应链崛起，张忠谋说没在怕。过去10年吧，我想这个他们跟我们的距离啊，不但没有减少，我想还增加了一个，就是因为我们进步。比他这个赶上的这个速度要快一点。但对于台积电将投资中国，张忠谋说还要再考虑。不过面对 Intel 整并朝他倒是老神在在。这是全世界的 IC industry 的这个受信赖的产能以及技术的提供者。这也是说是无论你并不并啊，我们还是要高度的依赖台积电。而牵动半导体成长下一个大趋势，则是物联网商机。绝对是不只是手机的也不只是这个手表啊这些东西我想这个比方说汽车我想会是一个半导体的一个相当大的舞台啊。张忠谋说，目前整体市况没有太大变化，今年业绩将持续创新高。记者朱云英、杨哲新竹采访报道。好，晚间的9:03，再次跟大家口头报告，今天融资大减了53.75亿。那我们今天刚刘总带我们看了图，做了些扫描，其实。的确，台股就6月份，我们纯粹6月份以来的一个跌势，其实比包括重要的国家股市还来的跌幅更深。嗯，没错，我想这一个融资的部分也是我在今天内容，我想我的字卡应该是在6点多的时候就已经准备，所以换句话说，我那个时候并不知道今天融资会减到这么样大的金额，那但是呢。原来就已经有这样的一个预先的判断，或者是这样的一个觉得这样的一个疑虑存在啊。那我想近期的状况来讲的话，导火线还是在我想字卡可不可以回到我紧接的这个地方啊。那因为刚刚我前面所讲的那一段是整个金融时空的背景因素，接下来要跟各位谈的就是近期的导火线。
那我想导火线来说的话，首先应该是大约在两个礼拜前，就是英国的富时指数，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有看了这个新闻，这个英国的富时指数，那么把这个大陆的 A 股纳进去所谓的过渡性的权重的这一个指数里面，所以在这个成分里面的话已经纳进去了。所以呢，由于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所以呢近期就是等于五月底到六月这段期间来说的话，整个外资圈在东南亚的外资圈来说的话，就引起了外资联想什么东西？联想说 MSCI 是不是也一样会把大陆的 A 股纳进去所谓的 MSCI 的指数。那如果当然以影响比较大的程度来说的话，当然是 MSCI 的影响当然是大于富时的这个影响了。那所以在近期的状况来讲的话呢，这个就是我判断呢，觉得它是对整个外资在近期一个礼拜来频频出现卖超，以及我们自己本身也比较脆弱，我们的投资人也会想，就是比如说像我们的客户来说的话，一些中实户也会想说，如果假设真的这个事情发生的话，那到底会不会外资呢就在台湾的台股股市了就拔腿就跑？所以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投资人也会做这个联想。那当然现在答案是还没有，我也还不知道这个答案是哪一个。但是呢，有这个联想，心里面就毛毛的。啊，心里面毛毛，如果假设股市是稳定的，那倒还好；如果股市一不稳，那心里毛毛的，不就是更会脚底抹油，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正常。所以呢，这个就我把它称为导火线在这个地方。那导火线在这个地方还不大紧，这个呢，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其实最近期有一件事情发生，不在我们台湾，在北京大陆。那也就是在五月底的时候呢，外资摩根士丹利在中国大陆的北京办了一场叫做中国论坛。结果在那一场的中国论坛里面，所有的外资在聊天里面最热门而且大家最夯的话题就是 MSCI 会不会把 A 股纳进去。所以呢，让这些的外资来讲的话，越谈好像心里越毛，越谈虽然答案还不知道，那越谈就是什么好像快要来临的感觉。那这个状况之下来讲的话呢，就变成逼的就是大家的感受气氛啊，以及谈的议题、谈的热门的话题都变成不一样的。那所以呢，这个答案明天台股开盘前应该会揭晓。会，明天台股开盘前。那如果好有好就都纳入，但是如果时辰是在，我觉得假设他哎糟啊，假设他一宣布纳入的话，那当然是对台股来说的话，绝对会有所谓的压力。那这个压力来说的话，就变成是真的是。台股来说的话，不是正面的压力，是负面的压力。那当然现在还不知道，所以不用过度联想，不用过度联想。我们只是把这个话题先讲出来、okay. 因为也不能在这里做任何的预测，因为这个是不够资格来谈预测的。那我们呢再来看，那由于这样的状况来讲的话，我刚刚所说的最近的一周来讲的话，外资呢就在台股卖超累积的300多亿的380几亿的卖超、好，那这个380几亿的卖超来说的话，是大家看到台股的买卖超，但是同时你看到台湾的外汇市场在近期来说的话，也出现连续性或者是比较大幅度的台币的贬值。那这么一贬之后来讲的话呢，又让大家把就是呢这个刚刚所讲的这个字卡来讲的话，这两点把它连在一起，一个就是外资的卖超，对不对？再来台币的贬值，这两个连载在一起之后来讲的话，你想到是哪一个字？对不对？想到是这个字啊。所以到底有没有这个事情我们也不知道，但是呢，从外汇市场的交易，台币的贬以及外资的卖超，所以呢，让人家觉得是说有一点这样的一个疑虑，也是联想哈。对，那我想说这一些东西来讲的话，都是一种联想，所以并没有任何具体的数据。但是呢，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在我们的台股，却是再加上另外一个条件，自考的下一点。我们呢，在目前状况来讲的话是什么？是近期的产业景气。产业景气来讲的话，我上个礼拜已经跟各位先谈过大体上的一个轮廓了，对不对？那当然，如果待会儿今天有时间，我还会再讲更详细的东西或者更进一步的资料。我说这个产业景气来讲的话，展望是什么？是偏淡的。那在过去谈过了，那这个偏淡不大紧，还加上这个礼拜紧接着
因为六月十号之前，就是明天十号之前来讲的话，必须公布上市柜公司的五月份的营收。结果五月份的营收到现在为止，已经部分公司揭露，也还有一些公司还在留待明天。所以呢，整体上来看的话，现在目前看到的状况是什么？是欠佳。那这样的两个因素呢，就逼的就是呢，股价就什么，就面临到所谓调整。那这个股价一调整来说的话，紧接着，请投资朋友就注意下一句话。预防我今天下午在写这个字卡的时候哈，我还用的很保守的字眼，我用预防啦，我用预防，因为我不知道答案嘛。但是如果假设我早知道说融资会减五十几亿的话，那我就不能够，我就不需要用这个预防这两个字了。对对对对，那我用的字眼还很客气，说预防近期的融资追缴，因为现在的状况来讲的话，融资很容易发生追缴，为什么？你这个是五月中就跟大家提醒这一个，五月中只是一个模拟大家对提醒大家，但是五月中的话，假设台股没有大跌的话，不会发生追缴。但近期六月以后，就刚刚我们所说看到那个 K 线来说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近期的融资追缴为什么这样讲。那我们借个白板哦，就是这一段哦，这一段的跌幅，我们借个白板，我们借个白板来说的话呢，给大家来做一下参考。那导播换一下，能不能给我们借个白板？好，那这个白板来说的话呢，就是什么？我简单说了，如果假设现在融资你买进的第一天，担保维持率是166%，这是第一天。那当天来讲的话，还要收盘你没有跌哦。如果假设你买的成本跟收盘的价位又有不一样的话，那就不是166%哦，担保维持率哦。那现在担保维持率是来到130就要什么追缴嘛？对，追缴通知130。那我们说呢，如果166。如果跌一天，因为现在涨跌五万宽，跌4%。如果跌一天，担保维持率从166到150，158，这是跌第一根的停板哈，这是跌第一根的停板。如果假设跌两根的停板来说的话，担保维持率到135，这是两根的停板，嗯哼，一根两根，第三根还没有到底，你就已经破130了。所以如果假设你今天有看到 K 线，你把个股 K 线拿出来一看的话，有些有两根黑棒的，它不一定要连续，只要你发生两根黑 K 棒，那这样的话就大概很危险了，对不对？不需要连续哦。为什么？因为一天10%，如果再隔两天再给你一根10%，那不就是一样，结果是一样，答案是一样的。所以这种状况之下来讲的话，那这种的跌幅来讲的话，就会引发就是刚刚我们所说的融资产生追缴。那一追缴之后来讲的话，那当然就看你的心理哦，我要跟他继续耗我来补，还是我不要跟他耗，我干脆我就认赔了。那这样的话，不管哪一种都是什么，都是压力。好，那回到我们的字卡，那这个就是当然我们不希望见到这样，但是呢也变成是不得不要面对的一件事。对，好，那当然呢、这个、要面对这个状况来讲的话，实在是大家都谈起来很难过哈，很难过。好，对，好，那这样一个状况来讲的话呢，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演变到今天你看到台股的一个现象或者现在的一个状况。好，我们再看字卡的下一点。那所以呢，现在的状况来讲的话，各方面我都谈了，基本面我也谈了，对不对？融资筹码面我也谈，这个呢技术面也一样，跟各位再报告一下。你看，近期的技术面来说的话，月线、季线、年线，那我想这个已经很多分析师都谈了，都屡屡接着而破。这么一破之后来讲的话，心理当然什么变脆弱了、所以心理脆弱之后来讲的话，融资就会什么减少，融资今天减少50几亿，也叫做融资退场啊，对不对？所以如果是这样来说的话，那说要怎么办呢？对不对？那根据过去的经验来说的话，以前在7%的时候也会有产生一段跌幅之后融资的追缴，当它融资的追缴一发生，就是呢万箭齐发，那个追缴令发出来之后来讲的话，那是不是希望能不能什么时候把台股稍微稳下来？我只能够这样报告了。那所以这个就是近期台股这样一连串演下来的故事，那从最近的六月初一直到现在，那我实在很不太愿意再讲下去，因为这讲下去对大家都没什么好处，我心里也很难过。好，那我想接下来我们来看的重点在哪里？就是这个礼拜重点公司的股东会刚好密集在这个礼拜召开，那看看是不是这些重点公司的股东会开完之后来讲的话呢，因为现在的股东会习惯上
经营者、董事长、总经理或者公司方面都会跟股东报告一下未来的展望或者未来景气的看法怎么样。那所以呢，希望看能不能是这些重点公司的股东会之后来讲的话，能够稳住这个股价。那这个里面来讲的话，我想我们呢就来跟各位稍微点一下已经发生的事啊。那比如说以昨天群创召开股东会，好，那群创召开股东会的话，我们也知道群创开完股东会，公司给股东